台湾人也对红豆情有独钟，市面上随处可见红豆甜点或者是烘焙品，而其中红豆面包更是民众心中最经典的台式面包代表。为了推广国产的红豆，农粮署举办了国产红豆烘焙创意竞赛，结果在今天出炉，优胜的作品也会在店家上架试卖，期待能够搭上接下来的父亲节还有中秋节，创造1800万的产值。粉粉胖胖的桃子，乍看之下就像鲜嫩欲滴的水蜜桃，但它其实是小糕点，里面的果核还是香甜的红豆内馅。另一个福寿龟则是结合了屏东国产红豆，还有抹茶玛吉，超讨喜可爱造型，虏获评审的心。而这个有着树干年轮造型的抹茶白玉，上头的绿叶还有底下的塔壳，则是用花莲银川米米谷粉混合抹茶制作，跟红豆做搭配，也拿下金奖好成绩。客人希望我们做出寿桃，那我们就把它想说要做小巧一点，用我们国产米粮产品下去做结合，运用在地食材，让我们大家能够吃得营养健康。台湾人对红豆情有独钟，为了推广国产红豆，农粮署举办国产红豆烘焙竞赛，以红豆当主角，分成面包、西点蛋糕、伴手礼三大组别，可爱大福、闪电泡芙统统上桌，不仅要够美味，还得创意又吸睛，更要呼应养生风潮，不适用落叶剂，那另外取得啊产销履历的一个验证都是会机改的，所以基本上啊，国产红豆啊，营养价值很高。获奖作品未来也会在店家内贩售，预期能够搭上父亲节、中秋节，创造1800万元的国产红豆糕点产值。记者魏铁瑜、林玉、黄明胜特别报道。